12月3日晚呢，韩国总统尹锡悦宣布紧急戒严，但仅仅呢在6个多小时之后，戒严令呢就被正式取消了。这份戒严令颇为出人意料，在党内和社会层面明显没有得到共识。早在今年9月初，韩国在野党就对总统可能会宣布戒严令提出了质疑，但韩国总统府专门回应称，这是不合常理的虚假政治攻势。以朝鲜日报为代表的韩国保守派媒体甚至呢还发表了评论，批驳在野党的戒严令是超出常识的政治阴谋论。 可谁知，3个月不到，就自己打了自己的脸。12月3日夜间，尹锡悦在电视直播中突然宣布戒严令，震惊朝野。尹锡悦所在的执政党国民力量党的代表韩东勋迅速发表声明称，戒严是错误的。 根据12月4日韩民族日报的消息称，韩东勋于4日上午，党内闭门会议上提出要求尹锡悦退出该党。此举足以可见，这份戒严令在执政党内呢就没有达成共识。由于政府部门没有提前规划，戒严令也一度让社会陷入混乱。当天登上韩国网络的热门话题之一，你们猜猜是啥？是大量网民发问。 第二天是不是不用上班上学了？于是教育部门呢还在夜里赶紧发了个声明称，学生们还是要继续上课的哈。在这场戒严令风波中，韩国国会是关键。3日夜间戒严令刚一颁布，新成立的戒严司令部就立刻宣布封锁国会。同一时刻，韩国最大的在野党共同民主党的党首李在明马上呼吁大家保卫国会，大批议员即刻赶往国会。在国会门口呢，人群和警卫人员发生了冲突，议员们使出浑身解数，身着 西服领带的人群爬墙的爬墙，翻栏杆的翻栏杆，纷纷跳进国会，并且扛起桌子、椅子堵住了军队进入国会。根据韩国宪法，如果国会以过半数的在籍议员的赞成要求解除戒严，总统呢则需要解除，并且韩国不允许总统解除国会。目前呢，李在明率领的韩国最大在野党共同民主党在300个会议席中占有175席，也就是说，在这种朝小野大的政治格局中，只要国会顺利举行会议， 基本就可以解除戒严。最终，12月4日凌晨，包括韩国国会议长在内的190名议员，以各种各样的方式成功进入了国会，全票通过了解除戒严决议。4日早上4点半左右，韩国总统尹锡悦称，接受国会要求，将召开国务会议解除戒严，实施了仅仅6个多小时的戒严令，就此终结。